说这个化学呀，它是不是都是反的？也可以，有机的组合的好，它就是自然，它是一个真正的好的发明创造。那要合到阴阳之理，合到自然，与自然和谐，与人和谐。我们吃的东西，首先第一个要注意，这个化学的东西，它人体到了人体之后，它不能很好的吸收，而我们吃的中草药等等，它是有机的生命体，它是自然界的产物，就是很简单的，我们之前都说过，一个钙片，当时我是提取结晶的啊，但是放在人身体里面，他把当时补了一下，然后事后把你原来的，因为身体它消耗不了，它又代谢，就是把这个连带打乱内部的系统，它把原有的钙质一起流失掉，这个就是也是科学验证过，经过实证，以此类推，转基因更不要说了啊，甚至现在科学研究这个对你生育都产生问题，那个是人生生不息、传宗接代这样的一个根本的。还有那些阴谋论，什么说是人家西方根本就不吃，有意传到咱们，不管是不是真的，一定要注意，很危险。其次呢，我们用的塑料袋，发明塑料袋的那个人，他告诉厂家，你不要在我没有能分解这个之前，你不要生产。结果厂家说好好好啊，然后就不管他了，大量生产。我们小的时候都知道白色垃圾，那个时候刚刚人开始觉醒，我们都要去捡，捡得过来吗？去市场，去哪里，到处都是啊，方便了。但是我们为子孙，为下一代长期考虑，你知道这个是有因果承负的，不是说我过得好，我子孙我不管，或者说我不要子孙，还要再来的。还有就是武器，同样的话，爱因斯坦发明原子弹，当他发现这个日本无需原子弹就可以投降的时候，他告诉美国政府，那我这个就不要用了。美国为了树立自己的威严霸权啊，以此战机树立树贵立威，不管了。爱因斯坦说，我宁可下辈子当一个螺丝钉工人，如果有下辈子。这就是化学，当然化学我们如果用得好，很多时候我们也是很有意思。你看中国古代最早发明这个火药，它是为了放烟花，而且它能消毒，人们去扫，养成人们的好的习惯，不管它是不是本心，但是它这样做才是对人间最和谐。医疗那些激素、抗生素、各种菌，一注射你就依赖了，身体你就打破原来的机制，起了一大堆名字、新名词，好像是新的东西都好，实际上经过常年的经典，都是千年的。